以后就是大家亲家，儿子啊，是个好孩子啊，行。才起来呀？呐，哎呀妈，哥，今天啥日子啊？整这么多肉？今天来个粉丝，是吗？终于来了，不是夜想，终于来了，来且了。今天都好好的啊。行，一会儿跟你武大爷说一声，千万别周多的。行，今天千万别周多的呀！你再周，大伙儿都不敢来了啊，知道吗？你周哪个鸡蛋啊？啊，今天吃烧烤，吃烧烤。嗯呐，你让那个小静的相亲对象今天就别让他来了，别整皮片的家里啊。不让来呀？今天就别让那个小静相亲对象来。给他一抓，搁点料，哎，搁点鸡蛋一抓，哎呀，这肉嘎嘎地呀！今天先把肉腌上，一会儿哥们就到了。咋的了哥？今天不相亲了？今天可千万别作呀，别整那个没出息的书啊！咋的了？粉丝来了啊！好不容易来个粉丝，那人粉丝来你就不能把肉切大点啊？这肉烤切大能烤熟啊！你再比比一个。开涮，现在咱们去点炭，把它腌制半个小时。这肉嘎嘎好，欢迎朋友们来咱家做客，谁来都好使。这不给我发信息吗？说想吃串儿，安排那就像缝衣服似的给他穿上，大点串行，自己在家吃。人多好干活，人少好吃饭。对，快干，干！马上哥们就到了，导航还有5分钟到地方了。你看来就来，拿东西干啥呀？妈，这谁呀？这小伙长得真带劲呐！台河那边来哥呀，哥你不介绍介绍啊？姓尹，叫尹一博。啊，来吧，那个你进屋歇着，咱俩进屋唠唠嗑去。我把酒斟上，咱家有酒。这点老难烤了，这卤蛋馋了。还烤的比我烤的香。哎呀妈，太香了这羊肉串，搁点辣椒面的呀。朋友们，这个串为啥好吃？我腌的，这串我腌的。妈，你说这串好不好吃？这串好吃。我波哥说要烤，让我波哥烤一烤吧。今天我波哥当厨了，这串烤的嘎嘎地呀。哎呀妈，他真是个厉害，这老土实。真香，朋友们。来吧，上菜吧。啥呀？这是？哎呦，这是爸爸在小鱼池打的，小泡子打的。哎，酱泥鳅。来吧，坐这喝吧，来吧。来吧，我烤吧，哪有说且来咱家帮忙让人干活的呀？翻过来给他刷点油，薄薄一层油上就行。对，酱我买的就是。这还买东西不是他的。这烤挺好吃的。哎呀妈，咋着了呢？该咋吃咋的。行。上串，妈吃，爸吃。哥了，欢迎我兄弟来咱家做客，对，关注我很长时间了，这孩子没少帮助咱家。你别说你的粉丝，以后就是大家亲家，儿子啊，是个好孩子啊，行，啊，你少喝点啊。我跟你妈打车走。哥子，哎，哥子，这孩子，你坐下爹。不对，我站起来了。孩子太懂事儿，这孩子。下回吧，小薇来不用拿东西啊。小薇，这孩子，跟亲情没关系。这还中交。那脖子那个好哥们儿，大爷那个岁数也大了。我那个你们尽量少喝啊。完了我就回去歇歇睡一觉啊。你回家吧。完了那个脖子，以后你得照顾照顾你兄弟啊。来，老脖子，来找他。打车回去，车给你叫完了。啊，回去吧。我爸喝多了，让他早点睡啊。回去吧。脖子，大爷就回去了啊。回去吧。好嘞。千万少喝，听没有？以你为准啊。你大还小，听没有？就不能喝多了啊。去吧。欢迎天南海北的每一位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来咱家做客啊。然后今天就别整没有用的了，咱们去下一场吧，行吧？完了，老弟去换身衣服，今天还下雨了，朋友们，咱唱歌去，走，
收拾收拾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